这是一趟告别塔斯马尼亚的最终之旅。白天穿梭在精致结晶的所罗门王洞、钟乳石与神秘的马拉库帕洞，午后在特罗旺纳保护区内与塔斯马尼亚恶魔、袋鼠做近距离的道别后，最后在德文港登船，带着满载的自然回忆，横跨巴斯海峡，航向吉亚。摩尔西克斯特国家公园内的所罗门王洞真的很厉害。说起这个洞穴是怎么被发现的呢？其实超可爱的。1906年的时候，有2个男士在追捕一只小袋鼠，结果袋鼠钻进了洞里，他们跟着跑进去，才意外挖到了这座地下宝库。如果没有那只袋鼠，我们可能就错过这个景点。有几个重点要先记下来。首先，一定要记得先上网预约，因为这是由国家管理员带队的导览行程，整个行程大约45分钟，一个人的费用约台币550元。还有一点很重要，洞穴内全年恒温只有9度，真的很冷。大家一定要带件保暖外套，然后穿一双防滑好走的鞋子，安全第一。你知道为什么所罗门王洞被誉为这一带最漂亮的洞穴吗？其实是因为它是个干燥洞穴，没了大河的流动与冲刷，钟乳石长得特别慢，特别细，整片墙看起来亮晶晶的，像是铺满了钻石粉，真的是超级漂亮。洞里面那些棕褐色的岩层，像布幕一样垂下来，很有气势，真的很有藏宝库的感觉。难怪会以传说中拥有无尽宝藏的所罗门王来命名。最酷的是，你还可以看到以前人参观时留下的旧油灯，非常有怀旧感。想一次看完钟乳石和蓝光虫吗？来马拉库帕洞就对了。这座洞穴离所罗门王洞超近的，开车只要15分钟。这里有2条活跃的地下溪流，走进去听着水声，感受湿润凉爽的空气，真的很有情调。这可是澳洲极少数能把岩石美景和蓝光虫梦幻的场景结合在一起的景点，难怪原住民把这里称为是美丽之地。这些细管子叫草杆钟乳石，是因为水滴从岩顶渗出来，里面的钙质沿着水滴边缘慢慢的堆积生长，最后就变成了我们看到的这一条条细长的形状。照片中被玻璃罩保护着的是一根极其细长而且脆弱的吸管状钟乳石，因为钟乳石的生长速度极其缓慢，通常每100年才长出约1公分。这根如此细长的钟乳石可能耗费了数千年甚至更久，一旦破坏就无法修复。走进马拉库帕洞穴，你有听到旁边的水声吗？那可是真正的地下河在流哦。水位会跟着下雨的状况改变，最后会流到外面的摩尔溪。
正因为这里又湿又暗，才成了蓝光虫最完美的家。你知道吗？这些蓝光虫其实是驯纳的幼虫，看起来就像半透明的小蚕宝宝。它们可是塔斯马尼亚的娇客，对环境超挑剔的，一定要湿度超过80%，而且避风的地方它们才肯居住。所以想要看它们，只能来这种洞穴或是悬崖下面才找得到。当导览员熄灭洞穴灯光时，你会看到整个洞穴布满了成千上万密密麻麻蓝绿色的光点，就像在地底下仰望星河一样。我们在洞穴内观赏蓝光虫时，被要求要保持安静，并严禁使用闪光灯，因为强光会吓到它们，以至于停止发光，甚至影响到它们的捕食与生存。所以这一段就没法拍摄，还是让大家看一下蓝光虫的示意图。我们去了特罗旺纳野生动物保护区，这里是私人经营的，也是保护塔斯马尼亚恶魔最重要的富裕基地之一。听保育员解说才知道，他们为了让恶魔族群能够延续下去，真的很拼，致力于培育出健康、没有脸部肿瘤的下一代。现场我们还有机会近距离看了一只恶魔，真的别被它那看起来乖乖的样子给骗了。保育员说它野性十足，那种随时准备爆发的兽性，真的是名副其实的恶魔啊！这座保护区占地约65英亩，保留了大量的原生灌木丛与自然植被，让动物生存在接近野外的环境中。所以散步在园区内本身就是一种很棒的森林浴体验。这里的动物都很友善，黑天鹅和灰雁通常都是自由走动的。它们虽然看起来很温驯，但还是要保持距离。这里其实是一个很棒的动物救援站，园方一直致力于照顾受伤或落单的动物，等它们康复了再帮忙回归山里。无法野放的就在这里养老。目前园区内有超过100只袋鼠，它们个性真的很好。游客可以直接亲手喂它们吃东西，互动起来感觉很温馨。如果你们要去塔斯马尼亚玩，蛮推荐把精神号渡轮排进行程里。它往返于维多利亚州和塔斯马尼亚，是这里唯一的豪华汽车渡轮。我们这次体验了飞机去，搭船回，真的觉得这条路线很顺。这艘船真的就像一间移动的水上饭店，坐在船上吹海风，跨越巴斯海峡，那种感觉和搭飞机完全不一样，超级放松。这艘船最棒的就是可以直接把车子开上去，连露营车也没问题。一下船就可以立刻开始自驾。我们这次在塔斯马尼亚玩了10天，真心觉得自驾是最推荐的方式。当然啦，如果你们是家族旅游，人数比较多的话，找当地旅行社安排交通也是个很棒的备案。而且船班通常是开夜车，傍晚出发，睡一觉，隔天早上就到了。单程大概9到11个小时。时间安排的刚刚好，
我们这次住的是双人外舱房，最有感的是那个圆圆的小窗户，采光超好，随时都能看海发呆。房间内有2张单人床和独立的卫浴，毛巾、沐浴用品都帮你准备好了。值得一提的是，浴室的热水非常的热，洗澡非常舒服。这一点对于这种夜航的船来说真的是很加分。连同船票的话，一个人1晚大约是台币4400元左右。我觉得这个住宿的体验还蛮值得的。船上的自助餐晚餐其实还不错，有肉有海鲜，一个人约台币680元。用餐的空间很宽敞，不过有个小遗憾，他们规定自助餐只能装1盘。我们当时太老实了，结果后来看到有人把盘子堆得像山一样高，才恍然大悟，原来是可以叠的。可惜已经来不及再装了，这招真的是太晚发现了。很多人都跑到甲板上去，邮轮要缓缓地离开塔斯马尼亚，大家都在甲板上挥手告别塔斯马尼亚。想想在塔斯马尼亚这10天的日子里，习惯了摇篮山的清冷空气，菲辛纳碧绿的海水，还有近距离观察袋熊与袋鼠的惊喜。船开远了，看着那片纯净的土地离我们越来越远，心情突然变得很失落。这趟旅程太舒服了，感觉就像刚做完一场梦，现在要被迫回到现实的生活，真的是不想这么快就结束啊。真心推荐一定要在甲板上看这趟航程的日落。随着邮轮驶出科里奥湾，眼前的一切会变得无比的辽阔，海水被染成橘红色，那种被落日包围的感觉，真的不是在陆地上能体会到的，美得让人舍不得移开目光。这台摆在船上的同志蒸馏器，简直就是塔斯马尼亚酿酒文化的代言人。大家都说这里水质好，是酿出好酒的秘密武器。而这台机器就是把酒精和香气层层浓缩的灵魂设备。可惜我不喝酒，没办法帮大家鉴定好不好喝。但光看这个展示，就能感受到当地人对自家特产的那份骄傲。没想到2025年的跨年夜，我是在塔斯马尼亚精神号的甲板上度过。这里的月亮超级圆，海面上一整条银色的月光大道，真的是绝美。站在这里，心里有说不出的平静。看着这片海，心情真的很疗愈。接下来，请大家继续跟我们回墨尔本旅行。